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现在正是加州春暖花开的季节，我身后有一个植物开着挺漂亮的花，不知道有友认识这个植物和这个花吗？现在是紫色的叶子，黄色的花，像个宝塔一样的。年轻时候就这样子的，原来是绿的，慢慢就变成紫色了。旁边这棵海棠花也挺大，这一年四季都开花，这个也是一年四季都开花的。这种花也挺漂亮，小喇叭花。今天才知道这是野花，印度庙的工作人员正在清理它。这是小柠檬，这是一棵柠檬树，这里种柠檬、种橘子的人很多，现在是橘子收获的季节。你看这个树上长满了橘子，这个花有点像石榴花。这是海边的，看看这棵柠檬树有多大。你看，这是主人给我们摘下来的这个大柠檬、小柠檬的。Thank you。这棵应该是橙子树。这个是茶花。这是一棵兰花树，是先开花再长叶子。加州开始变天了，变得越来越暖和了，各种花也盛开了。花完全盛开的季节应该是三月中旬，到时候再和大家一起分享。好，今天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